公交车来了，快上车，快上车，等会儿没座了，快快快！哥们儿，你没买票，你先下去。我跟你没完，你等着我。小熊，你也到站了，狗熊领下去吧。你对俺真好。哥们儿，要饭上乐园要去，不是公交车，来，给你对象也带着。哎，别往回来了，你老公下车了，我也该换下一班车了。直接跑步前进，慢一点，我都没有位置了。别急，别急，别急！哎，这小熊别急。俺知道了。下次坐车别挤了哈，哎，司机咋跑后头？哎，我操！哎，哎，别整！哎，我操！幸亏他妈系安全带了，妈的，差点我整。嘎哒嘎哒！你嘎哒啥？你嘎哒，咱俩都差点出车祸。这次坐车我要往前坐一坐，后边太危险了。开车了，开车了，开滚动，快往前跑。听我解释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前两次我是故意的，但是这次我真不是故意的，小熊，我是有意的。好了，咱也到站了。后面有个小熊，我准备帮他一下，给他一棍子，从传送门过去。听我说，谢谢。